好，美国呢很需要中国大陆帮忙，但是又一副摆了很高的姿态，想谈然后又打压，就是王毅说呢，一边想合作一边捅刀子，中国人不吃你这一套的哈。我们先来看看啊，是说呢，科比有说拜登希望跟习主席来通话，也希望布林肯能够访问中国大陆啦。那更别说他也提到说什么，说到这两位来看看哈，像是叶伦啊，说叶伦也想访华，然后雷蒙多也想访华，但是呢，你就怎么样又摆了很高的姿态，比如说雷蒙多的部分，商务部红旗名单出。把14家陆企也列入了，更别说晶片法案哈。你看哈，不断的扩大中国大陆的围堵。好，那叶伦的部分呢？你想访华嘛？大家都知道你美债有问题嘛？美债已经来到31.4兆美元了，到期已经超过2个月了。但这个时候你看到呢？美国这个时候又怎么样？世界银行行长啊，马尔帕斯他即将卸任了嘛，然后他就开始对中国大陆施压，说要求中国大陆配合世银进行债务重组。你看又在吵这个问题，我们已经介绍过了，中国大陆对非洲这些国家的债务是你美国的哈，嘿，差很多哎，人家才怎样2-3%，你是5%的这个利息，还说什么债务重组、债务陷阱啊哈？我想问一下老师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拜登又想跟习近平通电话，那我们要问意义在哪里？就是说拜登你要言而有信嘛，你不能够言而无信，这第一个，然后不能说一套做一套嘛，然后不能够说今天说完了以后明天又翻脸嘛，那这个对话真的是很累啊，不是不能打电话了，也不是不能接电话，但是好累哦，因为你讲完之后马上就变脸了。对，那到底我要跟你讲话干什么呢？我想这是第一个。目前来看的话，世界各国的领导人还有他们的外交部部长几乎都可以到北京去。哎，对。那您也注意到现在的美国的国务卿副国务卿到了中国大陆，但是越来越远了，离北京越来越远。以前都还可以到天津，还到廊坊，现在只能到上海。那以前还可以见到中国大陆的外交部的副部长，现在只能见到二鬼的，也就是那个退休的或是那个前国际啊，上海国际关系学院的院长钱，再强调 ，OK， 钱的啊，那杨洁篪的弟弟了，杨洁篪，我跟他蛮熟的，他只能够见到钱，那也就是说你越来越退了哈，离北京越来越远，好远哦，哦，遥遥的望，在北京就是进不去，对啊，我有去北京，哦，天气可好的呢，天气羡慕你，花开的好美，羡慕你啊，哎，牡丹花开了没？哎，我看的是桃花。桃花，对。哎，牡丹花，如果北京你到颐和园，牡丹花可是漂亮了。是是是。哇，那我有一年疫情前那一年去看，哇，那实在是盛开，我美到不行。好了，你去上海了。OK， 题外话，我们再回来。好，那现在的情况是这样子了啊。布林肯自己取消没有被邀请的北京之旅，这很奇怪，因为中国大陆说我没邀请你，对啊，那你怎么自己取消？是，还说会见到习近平，那结果呢？原来当初是不请要自来，对，这个也很奇怪哦，好像我来了你一定要见我这样子，好，这不打紧。那现在反正就是，安全顾问见不到人嘛，对，然后外交部长见不到人，拜登也通不了电话，那现在寄希望于那两位女士了哦，那两位女士他们在玩什么手段呢？跟各位介绍一下，雷蒙多，商务部部长玩的手段是这样，商务部部长想凭空的创造这个谈判的条件，也就是我每一天跟你宣布我进你哪一些企业，进你哪一些企业，进了几百家了，对啊，天天都有，我每天跟你下禁令，你要不要跟我见？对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是美国片面的下禁令哦，对，然后再要想要用这个来当筹码来跟中国大陆谈判，您觉得大陆是蠢蛋吗？然后叶伦他们这边，他说，哎，因为戴琪反对，因为我是主张把关税取消的，但是因为戴琪反对，然后拜登就说，哎，有两个女人的战争我不介入，哎，搞得好像跟他没关系一样，对，那是在演戏，对，为什么？不要忘了，关税是美国片面升高的。好，美国片面升高关税以后，再用这个方法，然后说，哎，我要跟你中国来谈判，那中国有这么笨吗？我第一个讲有这么蠢吗？第二个有这么笨吗？没有嘛，那既不蠢也不笨，所以我个人的主张是这样的，你叶伦也好，或是雷蒙多也好，要来中国欢迎，先把关税归零，
先把你的禁令归零，也就是一切都归零之后，我们立在于零的基础上开始进行谈判。对啊 ，reset 啊，重新开始啊。中国大陆外交部已经要求美国把关税取消。那如果你耶伦可以把关税取消，那欢迎你到中国来，我们进行对话。嗯，如果你雷蒙多把关税取消，那我们可以谈有利于中美之间的贸易关系、商务活动。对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不会有任何商务活动是你满意的，也不会有，不可能。好，那即使跟耶伦的谈判开始进行的时候，假设耶伦归零了，两边的谈判开始进行，我个人还是主张公债继续卖，美元继续去换黄金，然后继续把黄金运回中国大陆的本土，这个动作不能够停，因为要继续进行谈判，也要继续，但是贸易一定要先归零。对，贸易要先归零，不然的话中国大陆为什么跟你谈呢？尤其你打了这个贸易战，竹篮打水一场空嘛。最新数据美国自己也告诉大家，你对中国大陆课了这个3000亿的关税是你美国人自己承担的，并不是中国大陆啊。另外来看到是说中国大陆也挺过来啦，他就是东西好啊，就算加了19.3% 的关税还是卖的下下叫。好，你赖老师说一定要继续再卖这个美债，现在截至一月已经卖了1809亿美元的美债，赖老师说不够，继续卖，现在降到8594亿美元，不够，继续卖。然后呢，大买黄金，2022年开始已经增持了102吨黄金，还不够，继续买。好，另外再看到中美的经济实力的底气，谁才有底气呢？美国现在是很惨呐，来看到拜登的民调好惨，拜登支持率38%，45岁以下的民主党人对拜登的看法不乐观呢，54支持拜登的经济领导力很低哦，然后66是总。体上支持拜登，这是自己人都反拜登。然后呢，来看到是说美国的智库哈，来看到他说25%的美国成年人吃不饱饭，10%的美国人呢认为自己负担日常的伙食能力感到担忧。为什么呢？美国经济能力也下滑了吗？尤其是 Fed 啊，终于哈现在又升息了，但是只升息了一码。然后呢？这个鲍尔说哈，还是要长期让通膨率降到2%。这一话一讲完之后，原本原学说啊，怎么才升一码？其实有点觉得说，哎、欸，好，跟着可能快要结束了。就你说要升到二哈，降到二，结果美股哈，你看23号跌跌跌，通通通跌。然后现在来看到 Fed 说自己报告今年的美国经济成长率只有0.4啊，本来0.5都够惨了，变0.4。好，然后呢，香港会不会成为欧美银行的避风港呢？最近呢，好多人讨论说，什么最近一个月超过2400亿美元的华人资产，还有美国、瑞士的这些钱搬到了香港跟新加坡。当然，这还要求证。但是这次看到一个氛围，大家看到香港的机会啊。我觉得香港跟新加坡有机会啊，因为香港跟新加坡他们的稳定，而且他们可靠哦，稳定可靠。因为我们一般来讲啊，就是金融它一定要信任、信用。信用一定要摆第一，稳定摆第一，可靠啊，这个安全摆第一，所以可以保守，但是不能够激进。那我觉得目前来讲，美国的金融真的有问题，瑞士的金融也真的有问题，而它外溢已经都到欧洲，我个人认为欧洲也会被扫到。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下的时候，您如果是一个企业主，您有很多在海外的资金的流动，您需要发员工薪水，要买原物料，要买这个设备等等，你有太多的这个钱要周转要运动的话，那千万我觉得，尤其是当您赚到一些盈余的时候，我们原本放在一些银行的固定孳息啊，例如说哦，他给你5%的利息，6%，哇，那真的是既安全又可靠，然后又有5%-6%的利息，那简直是太丰厚了。可是现在的情况是它不安全又不可靠，对，那这5%-6%利息不要了。我觉得我个人是比较建议应该要有风险管理的概念，因为等到它确定了安全了稳定了，这个时候再回来利息少一点没关系，你至少本都保住了。所以我觉得还是要继续把银根抽走，还是要继续把现金流走，把它转到这个香港来，转到新加坡，我觉得这样子情形才是安全跟稳定的。因为他们的体系，银行尤其新加坡政府担保的体系，尤其是国营的体系是更加的可靠。这一点啊，
请麻烦你们那个听进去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。好，另外一件跟各位报告的地方是在哪里？您看联准会对美国的经济下修了，只剩下0.4%，那真的很低啊，本来还估计是1.2%，对啊，对不对？现在已经下修到0.4%，而中国从4.5%到5%到6%，现在有人上升到7%了。7%，OK，一个七，一个0.4%，所以中国如果是7%的话，它现在是18万亿，18兆美元，对，7%的话，你看。马上就1兆多美元，要增加1兆多美元。你中国大陆会新增加1兆多美元的机会，那各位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很多的国家跟企业，他更愿意跟中国大陆合作？好，所以现在中国大陆成功的跟中东的国家，跟包括海湾国家，伊朗，他们签订了这个贸易的提升。那这个假设。帮助中国大陆，因为帮助伊朗，也帮助海湾国家，他们的经济都假设了都各成长0.多，跟俄罗斯这次也签了大单，对，所以两边的经济又会往上增加。那你想再增加0.多，然后接着这个巴西要来了，对，那中国向巴西买东西，也向巴西卖东西，两边的贸易也增加了，再增加0.多。然后接着西班牙来了，法国来了，双方也都在增加一点，跟欧盟也都在增加一点。最近5月的时候，中亚峰会要来了，那就再增加一点，又来了，是不是？还有这个"一带一路"20几个国家峰会，然后沿线的国家大家都在增加一点，那是不是有机会到7%呢？那如果中国大陆的经济能够到7%，而美国就0.4%，您？看好中国还是看好美国？您应该押宝在中国还是押宝在美国？哪一个地方的机会多？更何况再跟各位报告，我要跟你做生意做买卖，而且我们的贸易额定那么大，我是不是希望我们两边的关系很好？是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们也希望你的国家是安全、稳定、和平的，所以我们两边会是更加的希望这个区域间它是安全、稳定、和平。这样子才能够共创繁荣。所以生意做到哪里，贸易做到哪里，那个地方就安全、就稳定、就和平。而各位再想想啊，当这些国家都赚到钱，这些企业都赚到钱，他的国家人民、企业更富裕，更富裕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影响力就会更扩大？对啊，声音底气就更足，是，然后就更有尊严，就更有影响力。那这个国家当他又往上抬上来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就更有自信？所以富裕会带来影响力，也会带来权力的。那你想想看，他不是只是做生意，他会带来影响力，带来权力的。所以您想富裕好不好？好，它也会带来安全、稳定跟和平。对，那尤其中国大陆是希望大家都能共同富裕。另外还有包括最近呢，中国大陆也有一个评比引起世界的关注，也就是什么幸福指数啊 ，IPSO 他说呢，全世界去调查这个到底你国家幸不幸福，第一名就是中国大陆啊。为什么呢？你不要去抹黑他的制度，能够让人民过上好日子就是好的制度嘛。所以呢，中国人自己觉得自己过得很幸福，拿到了91分，是全世界最好的。那美国又公布什么？哎呀，你这个人权指数啊，什么自由指数啊，说人家，那美国真的有这个资格去说别人人权吗？好，我们再回到这个经济的这一块，因为呢，美国或者是欧洲，他们呢那个百年信誉毁于一旦了嘛，尤其是欧洲的部分，像瑞士也是啊，之前呢、说动不动制裁，跟美国一样去制裁俄国嘛，就搞了半天，自己的中立国的立场也不见了，所以现在很多资产大家都在说，那我到底要放哪里呢？刚刚赖老师说了，香港跟这个。新加坡是很有机会的。然后最近在华人圈引发讨论，就这一篇的结文哦，说呢过去一个月啊，有超过760亿美元跟1650亿美元的这个华人资产，好怎么样呢？好，慢慢从美国、瑞士撤离。然后呢，现在好多香港的这些银行的员工也说停止休假，因为忙翻了吗？然后环球时报去求证了这些香港相关的一些金融机构哈，说来自中资银行跟证券公司的香港金融人士说，近期的业务量真的有增加了，但是呢比较多是富人对于规避风险需求的增长
然后呢，银行啊这些哈非本地的居民开户也增长了，也意识到即使存在哈瑞士，恐怕也不是一个安全的选择。那当然还是包括矽谷银行啊，美国这边也开始陆陆续续的倒闭潮嘛。然后来看到的是说中国大陆哈这个发展的势头，大陆经济专家哈廖群老师说，财富管理流向东方，流向香港也是趋势，这是确定的。你看台湾的银行业者有骨气的、有勇气的都跳出来说话了。那个喜欢用大树作为他的图腾的啊，那一个银行，你看他是不是已经跳出来说话了？这代表什么？其实他确实是一个趋势，已经在走动了啊。您提到了新加坡，因为新加坡这个国家、这个政府，他们是很硬气的。嗯，没错。我觉得新加坡的领导人。他们是非常硬气的，是国家虽小，对，可是他们领导人是很强悍的，很强，很硬底子，骨头很硬啊，有客家人或是闽南人的这种啊，应该是闽西南人的这种硬骨子的、也是华人、这种个性，中国人的这种个性啊，所以他不会像瑞士一样啊，放弃了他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永久中立的这个地位信誉，对，当瑞士违反了。金融体系中最不应该犯的错，就是你让你的客户对你不再信任。其实信任才是一切，不是吗？当你的客户对你不再信任的时候，你这个国家的金融业就没有这个特色了。谁还会信任瑞士呢？哪一个富有的人还会真的信任瑞士？那当然就从瑞士撤离。我觉得应该再加速撤离。我个人认为。那我觉得由于新加坡的领导人是够硬气，对，所以新加坡相对来讲很安全，因为任何一个国家屈服不了他们。第二个，谁能够动得了香港？香港有中国当靠山，有大陆当靠山，谁也动不了香港。所以香港人当然很硬气，是啊，所以他一定会坚持他的信任制度，也会坚持他的稳定安全的这样的一个银行体系。那这样的一个情形，您避险难道不到香港去吗？所以新加坡跟香港，你怎么可以不去那边避险呢？你怎么还可以放在欧洲的银行，放在美国的银行呢？这个美国银行都快倒了，这个多危险啊，多不负责任啊！您只能够用一个您必要的周转金放在那个地方，其他的尽量就放在新加坡跟香港，这是我的良心建议。另外一个您提到的有关于法国的那个民调公司，它是非常有名的、非常有声誉的啊，法国的一个很有公信力的民调公司，它做的民调中，而且是大规模的民调，中国目前老百姓的幸福指数全世界排名第一，排名第一。所以呢，说好中国的故事，这就是好好可以说好中国的故事，而不是美国所主导的这个话语权。以前美国也不断的批评新加坡的制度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人家过得很幸福啊。